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今天这一期呢是咱们成王之路的倒数第2期了。没错，一转眼已经是倒数第2期了。说实话还真有点舍不得。咱们还剩下法爷和甲斗2位骑士的表盘。今天让我们来迫害一下，不是来借一下啊，借一下法爷的力量。好，看一下配色。配色方面呢，整体采用这种银色加这个灰色的配色组合吧。这个配色组合，我个人觉得在这些主旗啊、平整主旗表盘里面是比较容易撞色的。好，不多说废话，咱们听一下音效。好，长按进入驱动器模式。老规矩，上才艺，联动腰带。